咪咕跟大家说 hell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香哥。我的朋友桃子，他寄来了一些零食跟泡面给我。他说这个泡面的辣度是非常可怕，避免真的辣到我自己一个人吃不完，所以我决定去我大弟家跟他一起开箱这个泡面。跟着香哥去我大弟家吧 ，Go。其实我已经很久没吃辣了，以防万一，我决定还是买一瓶鲜奶。现在就让香哥来挑战第一口吧。干！哦，现在额头已经冒汗。我那么开玩笑，我今天还要。我现在整个头皮是发麻，我真的吃不下了，所以现在叫我弟来吃。换他呛到，终于把他一起吃光了。整体来讲，这个泡面呢，第一口下去的时候并不会辣，只是当你随着你的咀嚼之后，它整个辣气是冲上来。你看嘴巴肿起来了。我只知道你的屁股。谢谢桃子远从新马地区来的爱心，这一次的辣泡面开箱文体验大成功。